比较刚醒来，会比较激烈。门诊医师问的每一句都跟新冠病毒有关。上礼拜5就开始可以正式的解隔，然后回归上班之后，开始觉得自己的记性有点变得很落差。康复民众面对面看诊诉苦，因为后遗症真的不少。卫福部协调各大医疗院所，开启染疫康复者整合医疗计划。8、9成以上都会有蛮激烈的咳嗽。那这些病人，我们都得要再追踪一下他的一些胸部 X 光，抽一些血。来看看他有没有一些续发性的感染。从日常生活功能开始，问呼吸状态、心理状态，6大面向诊疗，像是张医师胸腔科专家，咳嗽胸痛他解决，忧郁失眠转身心科，脑雾得转介神经科，种种症状，尤其脑雾衍生的认知功能退化最难评断，营养师建议靠吃的来修补。鲑鱼、鲔鱼简单料理就好吃，鱼贝类对康复者尤其好。是好的 Omega 3的油脂啊，因为油脂呢 ，Omega 3可以抗发炎，也可以帮助我们的大脑的细胞膜的合成。鸡蛋虽贵，但相较鲑鱼平价，蛋里的胆碱可以协助大脑合成神经传导前驱物。优质蛋白质像是豆浆、毛豆、鸡肉、豆腐，康复后摄取帮助健脑。会吃一些像橄榄油啊，然后多鱼类，是不是跟地中海饮食很像？你在台湾的话，你就可以用一些像是苦茶油啊，也是很好的选择。地中海饮食概念就是摄取大量蔬果、亚麻仁籽油、坚果类等优质油脂，搭配适量的鱼类，修复脑部、抗发炎。用吃的帮助，但营养师特别提醒，要跟鸡排、蒸奶、油炸甜食说不。3新闻王传良宝台北报道。